Yeah, 내가 그 순간을 묻는다면 환하게 내리쬐는 sunshine 그 느낌을 묻는다면 자연스레 내 눈에 원샷 그 분위기 속 음악을 틀고 각자의 stretching 긴장을 보여 지금 내 맘을 숨긴다면 후회했어 너와의 sunset Dance with me, dance with me 어떤 bounce도 좋아 Dance with me 어디서 왔고 왜 춤을 추고 자연스러운 대화 Say something 이상해 너무 잘 맞겨 뭐든지 잘 될 것 같아 But you're my friend, yeah my friend Just 함께하는 느낌이 좋아 너와 함께하는 춤들이 좋아 너와 I just wanna I really wanna Just dance 好痛哦！内伤了。你在玩什么？麦块可以4个人一起玩吗？这是4个人吗？你很冷吗？你戴了2条围巾，1个毛帽，然后又穿羽绒外套，有那么夸张吗？有，我更夸张了。你穿我冷到用暖暖包了。脸上用暖暖包了。这旁边有一个人穿短袖哎。哎呦，你知道？8、7、6、5、4、3、2、新年快乐！劳伦斯在里面睡着了。新年快乐，劳伦斯！就一直跳，一直跳。我没办法了。 11大今天吃什么？就是烧麦，还有奶黄包。奶黄包已经没有主餐了吗？没有7大已经开始偷懒了吗？简单就好。好吃吗？好吃吗？那你们知道里面？你们今天到哪里露营？花园。这边是那个水管屋的位置。好，继续往前走。走。走。这里有一个庙哎，您下来吧，拜一下，新年快乐！今年一样平安顺利。红包来不是红包来啦，胡说八道的，是恭喜发财红包来了，不是。前面有一个荷花园的石头，前面是哪一区域？这是哪一区啊？上面有写树葡萄石板区，准备跑了，预备。
哪？那不是游泳池那是一个池塘吧？那有写水深危险，注意安全。我有，但是我没带。去哪嘞？啊？去拿10块，然后那是喂鱼。啊？你干嘛拿我整个钱包过来啊？我本来要拿半个。这里。Kisma， 你喂饱他们了吗？他们好像饱了，他们现在还是在餐。他们哪是吃霸王餐啊？明明就是你自己给他的。我认识，我认识是哪里？这里是什么？水池戏水。上面不能注意，上面不能。这边写什么？水池戏水需大人陪同。走。我们要回去了，1、2、3。水管屋的上面都写名字，柏林、大阪，全部的人都是动物哦。不是，好厉害哦！点点没有，也没有，很厉害耶！对，一碗，不是骆驼，不是红色，黄色，不是，好，我是绿色，不是，紫色，不是，怎么可能？蓝色，不是，灰色，对，它是灰色。大象，答对了，开始吧，开始。是动物吗？全部都是动物啊。有脚吗？有，有。它是蹼啦，是蹼，青蛙？不是，拿起来，有2只脚，拿起来，对，2只脚， 2个蹼，是灰色，它下面是灰色，有一点灰，上面在可以问海边吗？对，河边哦，应该是算河边。池塘里，啊？池塘里的池塘，不是鱼， 2只脚呢？哦哇，你的鱼有2只脚哦！天啊，你那个是什么鱼啊？青蛙猜过了，完了，没了，好，下一个开始问。是鸭子啊？他是下来，粉红色的，不是粉红色的，但是它耳朵里面，还有这狗，不是狗，但是它这样是算有对一只东西4只脚，在家里会出现的。好，下一位，不是，在陆地吗？对，有在海里吗？没有，那会爬吗？爬不会，是走路，对，会走，穿山甲，穿山甲，鸟啊，鸟类吗？不是，啊，就是会不会飞？不会，会跳吗？不会，会吧？不会，跳哦，它算是跑，它算跑吧？袋鼠不是，你要有2只脚啊，没有，不是，有4只脚啊，对，兔子不是，马接近了，快没了，跟马骆驼不是，没了，下一位，不能讲，好，翻过来，它在动物园会出现吗？会，它粉红色啊，不是，好厉害哦，它是黄色吗？不是，绿色，不是，在海里吗？没有，不是， 4只脚，对，4只脚在陆地，在动物园，猜吃肉，吃肉啊，不是，吃菜，对，吃草，没有，他们的采就是吃素的意思。没了，
才点。哎，所以 Casper 你是第2名了，因为你刚猜中了吧？鸭子。答，好放下来。第3关谁比得出来呢？不然用说的要比的。接下来他就要比给你看这样子。什么意思啊？我知道了。全部人比啊，全部人都比给他看嘞。那是什么？什么？就那个。你不能就是吗？你是衣服。对啊。答对了，快点要猜了，开始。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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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是的。老师，你比什么啊？不是。那是烤饼啊。是汉堡吗？那个东西。我的。就可以这样了。帽子。对了。对对会。不是。太可惜了，真的。下一位。答对了，你的超级简单，用笔的而已哦。对，手表，那个哦，手表最后会导致戴这样，手表最后会戴。可以不要比这样吗？什么叫手表？它会带进去。哎，不能讲话，不能讲话。对，知道对了。今天中午吃意大利面，好吃吗？好吃。你嘞？意大利面。好吃吗？你嘞？好吃吗？还可以。这两你在喝什么？玉米浓汤。跟肥饺。对啊，你最后，因为你昨天有玩2颗。不要。你要。这个是小颗，对不对？是中的吗？是小颗的，这是小。确实，对啊，没有人要做这个吗？不要做。快拿你的椅子来，你去拿你的椅子来。我是求解，我在这了。你去拿。没喊 Uno， 招牌。今天晚上要玩什么？小明的爸爸晚上的时候都会出去散步，有一天早上出门的时候却被杀了，为什么？不是晚上散步啊，不是晚上去散步，然后他是早上。原本是晚上走到早上，然后早上就有发生事。就是他平常不是晚上出去吗？啊，所以你平常讲晚上出门，啊，你早上出门你就会被杀吗？再想想吧。小明是海龟，他爸爸也是海龟，被塞到太阳之底。有一点接近。他中暑。他中暑。哦，你说他中暑死掉了？不是，是被人杀死的。哦，因为它是虫啊。接近。毛毛虫。老鼠。还是瓢虫？不是，瓢虫。对，瓢虫有壳可以保护。萤火虫、毛毛虫。因为虫把它咬死。人杀的，对，人杀的。有没有虫是晚上比较常出现的？萤火虫啊。蝉。蝉，你早上会杀它？早上会杀它吗？他们现在居然在猜什么虫？但早上去。然后说会不会飞？七星鸟。有一些会飞。对，有一些我知道了。有一些会飞。七星鸟。哎，我没有想到居然是在猜，最后是在猜昆虫哎。暴飞龙。阿尔宙斯。不是啊，怎么神奇我？变小强的爸爸就有蟑螂。最好了，这大家都知道了啊。哦，你很烂哎。你很贱哎。对啊，他平常都晚上出门。
差事了吧？他想要被差事哦。对啊，全家人都是蟑螂，对。对，可是全家人蟑螂啊，晚上出去散步的时候不会，因为很难杀到他们啊。早上的时候就很明显啊。爸爸，啊，这要恐怖的地方来。我们要讲真正的鬼故事也可以啊，来啊，哎，当兵的过来啊，有讲2个吓吓他们。有一天，有一个人入住了一个饭店，然后他晚上的时候就觉得，哎，怎么一直有看到一个人在看他，就看到哦，房间里面有一幅画，然后隔天早上他却吓了一跳，为什么？这幅画被拿走了。哦，怎么昨天有看到画，今天不见了？什么？那个宠物，有反光。什么？哇，你跟我跟你讲，这一题的后坐力非常强，就以后都不敢有一位船长喝了一碗汤，感觉味道有点奇怪，然后就问店家说：“哎，这是什么汤啊？”然后店家就告诉他说：“哦，这是用海龟肉做的汤。”然后船长就想了一下，然后痛哭起来就自杀了。为什么？因为他吃素。哦，不是，我不小心吃到肉，而且是海龟的肉。他说：“哎，吃素的人不小心吃到肉就自杀，也太严重了。对啊，也太严重了吧？”因为他喝到海龟的血了。我感觉真的什么都不知道，那不是他点的吗？很有逻辑耶。他说啊，我船长为什么不知道是海龟汤？他为什么还问他？他不是他点的吗？对，海龟的汤很有名的。不是这个意思啊。他在养海龟的。哦，他养海龟，然后嘞？所以他觉得很感伤。就是说养鸡的人不能吃鸡肉的意思吗？因为那只海龟是他好不容易抓来的，然后被杀了是不是？你是说便宜？舍不得。他舍不得吃的海龟，但是被杀死了。那他干嘛点海龟汤？又可能他海龟脚上有刻名字，然后在吃的时候看到。出来把这认出来。怎样不一样？因为海龟的汤没煮熟。他说他怎么没熟？你喝东西没熟，你会自杀吗？船长之前有发生过一个灾难，你看他连出海沉船。沉船，但是船长活下来了吗？对吧？为什么？怎么活？海龟就有船。然后还爆了。哦，有没有？他就没事了。你这是不是一个童话故事啊？它是一个童话故事吧？什么太郎？这是什么太郎？他以前发生的就是地震。他发什么？他只是直接在。你现在是问什么？好好，你说。要不要吃？因为那个以前是他煮的，现在是别人煮的，所以跟他煮的不一样。哎，瑞，其实我们在玩游戏，你是在看戏是不是？他的船不小心触礁了，船长受伤了，他不能动，只剩船员。船员给他食物，怎么给他食物？给他海龟。恐怖的，这段就要想来了。仔细想了，海龟不会当人。然后船长受伤了，然后船长也当不了，然后船员要给他吃什么东西？对，船员给他吃什么东西？要汤，海龟汤，海龟汤。他跟船长说，我们煮海龟汤给他喝。但其实是毒药。不是啊，船长活下来，只有船长活下来。吃人肉。因为他们对他真的给他吃人肉。好，那我们跟故事一开始接起来了。一开始他去那个店家，他点了一个海龟汤，但是他喝了那个海龟汤之后，他却哭了自杀。为什么？因为他想起来，他之前喝的那个海龟汤，船员跟他说的那个海龟汤，其实并不是海龟汤，而是人肉汤。船长，但是他真正喝到海龟汤的时候，才发现是人都一样，跟他完全不一样。他是太感动，因为他才知道说他为什么活下来，是因为他的船员都煮自己的肉给他吃，让他活下来了。有一天我们打一打，我们奇怪，我们回去集合去连上集合的时候，奇怪为什么我们的篮球少了一颗？然后我们在当兵的时候，大家一定要把什么都拿回来。有鬼哦！听我说还没有，真的没有。然后我们就发现少一颗篮球，发现篮球怎么办？你要回去哪里找？回去那个地篮球场去体育馆找，因为可能在打球的时候没很多人回去找，没有，就只有我一个，他不会说全部人，我就。他年纪我
岁在。对，因为我是年纪最，然后呢？最年轻的。最后面进去的。有找到吗？对啊，不是他卖菜哦。然后我就慢慢的，我就走回去，最矮的，他说最矮的，勾起他，勾起他。走去体育馆的时候，我发现里面有声音，我听到蹦蹦蹦蹦站运球的声音。我想说，这么晚了，应该不会有人在打了，因为大家都回家了，都回区了。然后我就走进去，我看一看，没有人在打篮球。那时候还有灯光，然后我就进去里面，然后看到篮球在那个什么，我们平常旁边不是在运动的时候旁边会有坐人嘛，就在那个休息的椅子旁边，然后我就拿起来要走出篮球场的时候，突然间听到球用力砸下去的声音，然后我就不敢回头，因为我知道里面已经没人了，我就赶快跑。已经没球了才对啊，跑回去，因为他拿的是最后一颗球。是不是麦克也在运动？可能是他太累了。真有听到？他太累了。可是很远的地方有人在玩球。Raise a cup up for all my day ones. 2 middle fingers for the haters. Life's only getting greater. Straight up from nothing we go. Higher than the highest skyscraper. No little league we major. The proof is in the paper. We put the good in the good in the good life. We put the good in the good in the good life. We put the bad in the past. Now we alright. Hey Lonnie, I got you. Yeah, and it's a feeling that I can't explain. How you make it in your team still stay the same. Stay down from the jump and they never change.